看好看哦，我们试营运期间都有9折优惠哦。Hello， 我是行流系大3的学生，那同时我也是梦田的店长。当初我是醋馒头的创业团队出来的，然后其实一开始我根本就不知道乌台达利这个计划到底是什么东西。那是因为一个叫微型创业管理的课程，然后要我们去参加竞赛，那我就莫名其妙误打误撞的进去，然后就是参加复赛、决赛，然后也莫名其妙的第2名。Hello， 我们是醋馒头。嗨，我们在揉馒头，这是桂花酿做的馒头。这个我们是结合社区，帮助他们做推广行销。然后我们今天做福奶桂花酿，大家评价都不错。OK， 那其实我们梦田这个创业空间里面总共有3个团队，目前那包括醋馒头、水木院、攻手作这3个团队，其实大家都有在里面，就是帮忙我、辅助我。我们一起遇到问题的时候，去面对问题，然后解决它。我觉得这是我们3个团队一起去成就的一种成就感。其实我们这3个团队，每一个团队都有自己的特色。那我觉得这3个团队的特色结合起来的话，它其实是一个很强大的power。一刚开始我们认识也蛮好笑的，就是我们3个组长，我还记得很深刻的是，那时候我们3个组长坐在一起开会讨论，在 B 栋209里面，然后我们一起讨论组长这件事，然后跟创业家的特质。那我们都讲了我们自己的观点，可是也互相说对方所没有的特质。这也其实也不是一种吵架，也不是一种互骂，它就是一种沟通，就是一种良性沟通。Hello， 嗨，我觉得学校开这个咖啡馆，觉得气氛还不错啊，大家下课来这边休闲一下。我觉得很好吃。对啊，对。那你今天吃什么？我吃薯条。薯条？好哟，耶。我觉得它这个套餐蛮好吃的。然后昨天我有吃过它的咖喱饭，里面料都很丰富。昨天看到这家，真的随便啦。昨天看到这家店，然后就有来点饮料，然后就去那边吃饭，因为人都很多。之后今天想说就对啊试试看，然后今天是点咖喱饭。我们都是咖喱饭，都感觉这家店还不错。然后饮料有抹茶，还蛮吸引我的，因为我很喜欢喝抹茶。然后饼也很平价，而且沙超大的，好像很好吃，对吧？其实很多次我真的都很想放弃，也没有力气走下去。可是因为老师都非常支持我、鼓励我，像刘明老师、刘淑云老师、林燕婷老师，那他们其实都给了我很多意见，然后也让我从中学习到很多事情，包括抗压力这一方面。那其实真的很累，很挫折，也有很多想哭的地方。可是创业就是如此吧。自己既然选了创业这条路，那应该也没有什么好抱怨的。毕竟自己都是要当老板的，就也还是得撑下去。
毕竟这个机会也不是人人有，而且老师给予的信任，就是我想扛起的责任。创业哦，当然想啊，可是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能力而已。对，做那种服饰业，对。如果有资金的话，我会想创业啊。就比如说是束口袋都可以啊 ，Seven 那些的加盟业都是创业啊。觉得有机会就可以去尝试，对。然后，如果未来想要创业的话，我应该会就是想要走客制化那方面的创业路线，因为我之前有学过设计方面的东西，所以就会想要用自己的创意，然后给客人不一样的感觉。我有一个梦想，就是想要自己开一家店，就是那种咖啡厅，对，然后所以现在就有在慢慢进修一些课，就是煮咖啡啊，然后做糕点这样子。创业是有，但是目前没有方向。有想过要开咖啡店，就比较梦幻一点的那一种，就是进去里面会比较舒适的感觉。将来想从事管理的部分，对，就是走管理阶层那部分。大家好，我是洪正，目前就读修平科技大学行销与流通管理系4年级，同时我也是一家工作室的负责人。这个工作室主要成员都是我在大学期间所认识的朋友们所组成的，而工作室主要创作手工布包以及一些手创商品。虽然我们的商品还不够成熟，但我相信我们的努力以及创作总有一天会被肯定。每个创业团队都有属于自己的刚开始，而我们也不例外。刚开始我们连为什么要创业，要创什么业，要怎么创业，通通都一无所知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团员的希望一个一个的消失，而组员们也一个一个的离开。但感谢当时有一群支持我，还有鼓励我的朋友，以及我最爱的家人，让我决定从头来过，一步一步的来。利用比赛的方式，我得到了第一笔创业基金，接着受到一些人肯定，接到我们人生第一笔订单，也开启了我们工作室成立的第一步。工作室成立期间，其实我相当害怕，因为每件事都很陌生。例如，要怎么去跟厂商议价，降低我们成本；要怎么去跟客户对谈，让他们了解我们商品的价值；还有要注意法规有哪些。可是最可怕的是，我担心我下一笔的订单该何去何从。因为在这个现实的社会中，每个人都要生活。
但面对这些挑战以及考验，我还是会继续努力下去。距离毕业只剩不到半年的时间，我确定我能做的事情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因为我们的理念是逐梦踏实，创造在手，用双脚一步一步的走，用双手创造我们的价值。我是攻手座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修平科技大学化工系的同学，我叫左家军，同时也是一位创业家。那我的故事要由我从2年级的时候开始说起。这件事情是在2年级的时候，学校推广一件计划，是无台达利青创的计划。这个课程当中，我们会学非常多的手工艺品，或者是手作或手创的很多东西。那也会邀请到许多业师来教导我们一些创业的，比如说注意事项啊，或是一些想法跟概念。那当这个计划1学期、2学期过后，我们经历过成果展，我们拿到了我们第一笔属于我们团队的创业基金。我记得当时有一位业师，他叫何培军大哥。那个时候他的演讲让我印象非常非常深刻，所以我也开始很密集的去竹山找这位老师何培军大哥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团队跟他
非常密切的讨论。那何大哥也带着我们一起去竹山当地寻找帮助他们，或是这些资源我们该如何去发挥他们。所以我们也很幸运的找到了一个单位，而这个单位我们团队也开始跟这个单位接洽，但有些事情是在接洽过程中并没有来得那么的顺利。但在这个时候，何大哥也对我们说，创业的路，或者是你想做一件事情，本来就没有你想象中的来得那么顺利，所以让我们永不气馁，不要放弃，继续前进。在舞台打力这个课程，后来我们在南投的妖怪村举办了一个2天1夜的青创竞赛。那这个竞赛的目的最主要是要我们学生在2天1夜的过程中讲出自己未来想要发展的创业题材或是想法跟概念，那结合非常时下非常流行的社会企业这个观念一起去发想。那当我非常非常苦恼的时候，我走在山间的小径中，发现地上满地都是一些泥烂的一些竹叶，而这时我心里就想说，难道这些竹叶都只能落在这些地上，而不能有其他的可能性吗？这时我记得何大哥那时跟我说过，在世上每一件事物都有它存在的价值跟意义。正当我联想起我的专业，我本身是化工系的，就可以运用我的专业，给予这个竹叶新的生命。所以我们开始去寻找一些记录跟一些文献记载，发现说其实竹叶里面有一项特殊的有效成分，它是竹叶黄酮与竹叶多酚，它的效果是能够让你的肌肤能够抗阻它的自由基，增加美白的效果，还有达到更好的保湿。更特别的是，它可以抑菌跟消炎。那后来我们回去与我们的指导老师讨论，发现说，原来我们的指导老师他拥有多年的手工皂制作的经验，那正好跟我们所想要发展的东西能够做一个很好的结合，所以我们就选择手工皂当做我们的创业题材与材料。那其实在创业的这条路上，大家各有不同的目标，而且是非常的艰辛，所以我的团队的伙伴开始各自有其他的想法跟目标，所以他们开始纷纷离开了。而他们离开后，我只告诉我自己，我必须坚持下去，因为创业这条路本来就是我选择的，而且是我一直很想做的事情。从我开始选择创业这条路后，我从来没有后悔过，甚至我觉得它是一件非常值得的事情。我很庆幸我走上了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水木